如果你正在尋找一個能夠滿足家庭居住需求，又兼具備生活便利同埋品質享受嘅理想港居，呢套位於日出康城 Montera 中層嘅單位絕對係值得你關注㗎。我哋一齊睇睇。實用面積達775平方尺，3房2衛嘅設計，空間寬敞，佈局合理，適合3口之家或者4口之家，甚至多代同堂居住嘅。單位樓齡僅係4.4年，屋況新淨，免去翻新嘅煩惱，拎包即可入住啦。單位位於中層，視野開闊，環境清幽，遠離喧囂，讓你喺繁忙嘅都市中都能享受片刻嘅寧靜。屬於95後網，優質教育資源豐富，為孩子成長提供堅實嘅保障喎。地處港鐵康城站上蓋，更有大型商場，周邊購物餐飲休閒應有盡有喎。咁鄰近將軍澳海濱長廊，適合散步、跑步、親子活動，生活品質全面提升嘅。OK， 呢個單位性價比高，係自住或者投資嘅理想選擇。無論你係首次置業還是係希望為家人打造一個溫馨嘅港灣呢度都能滿足你嘅期待喎。我係老許，下次見啦，拜拜。